是同一个门派，但是霍元甲是1909年在上海，他有一个什么的比赛，和这个英国人，但是他们打不成，但是和这个日本人来一个比赛，所以在哪个时间，大家就比较上熟悉一点李宗全，但是李宗全是从沧州、台北、沧州来的。所以我们的师傅 ，my master， 就是从这个沧州来。